的空气很冷，这城市的轮廓清晰得很残忍。慌了神，人们好笨，这世界的大小还算不完整。而你会在哪里，为了什么狂奔？会光临我的梦吗？还该不该等？从你第一次敲我的门，让寂静有了声，让城市的冰冷突然有了温。你我他他都在寻找最最爱的人，忘了身边那个被疏忽的守护神。最让人怀念的不是完美的人生，呼吸停止，开始抢救，快快快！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你为什么要害陈晨？你冷静一点，他过度疲劳，然后又剧烈运动，是有可能发生风险的。陈晨如果有个三长两短，我一定饶你偿命。我只希望他尽快恢复健康，然后回来工作。你是希望他恢复工作，还是希望他永远闭上嘴？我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你最好盼着他没事，林静坤。进去多久了？有一会儿了。有一会儿是多会儿啊？有没有医生出来过？没有。姐夫，姐夫，你怎么来了？珊姐刚一倒下，我们整个律所全都炸了。因为我跟这边甲方关系比较好，所以就申请做代表过来看看。希望珊姐吉人自有天相，不要出什么事儿才好。谢谢谢谢。姐夫，你说我刚跟你说完这边关系复杂，珊姐就出这样的事情，你说她这个年纪何必要趟这滩浑水呢？她为人又那么耿直，万一出个三长两短，那孩子怎么办啊？说无奈呢，妈妈。陈山，你起来，我们还要一起爬泰山呢。陈山，你起来啊！珊珊，你不能输，不能输，快起来，快起来！陈山，醒醒，你离高火只有一步之遥了。起来，不要拖累团队的进度。起来。妈妈。珊珊。妈妈，你不能输。珊珊，陈山，不能输。起来，你起来啊！快起来。妈妈，请问哪位是病人家属？不是，病人已经抢救过来了，恢复意识，但是现在要送到观察室观察一下。谢谢，行，谢谢医生。怎么样？他的生命力很顽强，求生的欲望也很强烈。他的身体啊，底子还是不错的，现在看来应该没什么大碍，不会有后遗症的。明白。太好了，那您说是什么原因导致他昏厥的呢？应该是颈源性的心脏病，啊，就是颈椎病变压迫到了交感神经，从而啊影响到了支配心脏的神经，所以导致心脏的骤停。那会不会是有人故意有什么外力或者什么的伤害他呢？啊，这倒是还没看出来。这个高强度的运动啊和久坐的工作，应该是他发病的这个原因。如果不是那位先生在黄金的四分钟内及时的施展心肺复苏，我想就算是神仙来了也无能为力。明白，谢谢你啊，医生，谢谢谢谢。没想到林总那么高冷的一个人，竟然能那么奋力的救珊姐，怪不得珊姐能这么拼死的跟着他。那个我已经处理好。
不用担心，陈律师已经恢复了，不换律师。对，陈山不干了，你们换人吧。你没有权利替他做决定。我当然有这个权利，我是他爱人。你听清楚了，陈山不干了。再干，再干连命都没了。你到底来做什么？代表律所来探望沈姐。病人需要安静，家属需要冷静，请不要引起不必要的骚动。明白。如果山姐需要休养的话，我会帮助她完成接下来的工作。我的手机24小时开机。如果有需要的话，我自然会联系你。现在请你离开，否则的话，后果自负。好。医生您好，那个233床的病人已经醒了，麻烦您过来一下，谢谢。在医院呢。知道昨天有多危险吧？你差一点猝死，自主的呼吸还有心跳全都没有了，抢救了1个多小时才抢救过来。你身体不行就不要做剧烈运动。你知道你一个人倒下，耽误的是多少人的事情吗？你既然进了我的团队，身体就不属于自己，是属于整个团队的。你闭嘴行吗？对不起啊。你跟他说对不起，凭什么呀？罪魁祸首就是他，要不是他让你没日没夜这么拼命的工作，给你这么大的压力，你今天能躺在这儿吗？能差点没命吗？你跟他道什么歉啊？请你不要激动，也不要让他激动。你出去行吗？你出去可以吗？是我，真的，是我自己。从头到尾都是我自己要做这个工作，是我自己要这么拼的。行，你别激动啊。以前的事情就这样，就当全都翻篇了。从现在开始，不管什么工作，通通全都放下。什么小糖丸啊、IPO 的，这些企业离了你照样可以运转，但我不能没有你，跳跳更不能没有你。跳跳呢？哎，跳跳，你放心，那没事，在家里面好好的。总之你好好的，这个家就好好的，休息，不许再去工作了。你老公我可以养得了你。啊，行了，医生，来，您看一眼。啊，好。是不是以他现在这样的身体状况，就应该卧床休养，什么事情都不要做？倒也不一定需要卧床，正常生活啊就可以了。啊，但是啊，不能过度的疲劳和精神紧张。是。这个一定要控制好工作的时间和节奏，当然还有饮食方面啊，低盐低油啊，适当运动，剧烈运动绝对不可以，对吗？嗯，是的。医生，嗯，麻烦我问一下，我今天能出院吗？不行啊，肯定不行啊，这么严重怎么可能今天出院呢，对吧医生？观察一下明天吧，但是你颈椎的问题啊一定得改善，不是每次都这么幸运的。当然了，谢谢，麻烦您了啊。嗯，来，谢。医生都已经说了，就让你好好的静养，你就踏踏实实的好好在这里养着。工作的事情就别再想了，豪车豪宅我跟跳跳真的不需要，我们就需要你健健康康的活着。哪有你说的那么严重，看我这不是好多了吗？你把跳跳自己锁家里了。静静还有静静的妈妈在家里边陪跳跳呢。是这样，昨天晚上两个孩子自己私底下约了，我们大人都不知道这个事儿。结果呢，正好又赶上他们家的邻居金姐给我做了吃的，让吴敏帮着给送过来，结果就赶上你的事儿了，我就麻烦她在家帮我照顾一下跳跳。一整夜。是啊，这不是怕吵到孩子，就没敢打电话吗？
那你赶快回去看跳跳去吧，不去。哎，跳跳没事，我在这多陪你一会儿。我这才叫没事了呢，你看我这在医院，有医生、小天，这么多人呢。赶快回去吧，我不是不放心人家，我是觉得这么麻烦人家不太好意思。行，那我赶紧去，赶紧回来，到时候我带着跳跳一块儿过来看你。哎，不用这样。你这一整夜也挺辛苦的，回去就好好休息，别往这跑了。不，你这话里话外什么意思？好像要赶我走啊？是不是我这前脚一走，你后脚就要住院啊？不会，我就是觉得你没有必要这么来回来去的折腾。快走吧，赶紧跳跳去，快点。行吧行吧，你别激动，别激动啊，我去。小天，哎，你在这儿一步步去离开，盯紧了你姐，让她好好休息，不许她乱来，听见没有？好，我先回去一趟。好，那您慢点啊，姐夫。好。来，珊姐，吃点东西吧，先。小天，赶快去给我办出院，哎，我可不在这儿躺。哎，珊姐，这能摘吗？没事儿。您要是办出院，您回哪儿？回基地呀。今天还有股权会呢，还一堆活呢。你不用担心，股权会我取消了。你可以回基地，但是必须按照医嘱静养两天。我不想拖大家的进度。你要是不听话，就不是拖进度的问题。嗯。真的是岁数大。跳跳，我回来了。跳跳，你好，你所拨打的电话已关机。Sorry。我先去趟物业，一会儿来找你。啊，好。慢点滑，别撞到人了。哎，小吴，你有见到我家跳跳吗？在儿童乐园呢。啊，谢谢啊。跳跳，你要小心点啊！好的，阿姨。跳跳，叔叔好。哎，爸爸，爸爸妈妈怎么样了？妈妈已经没事了，你别担心了啊。那就好，那我能去看看了吗？当然，晚一点，晚一点，爸爸带你去看看啊。好。林总，去帮陈律师找一张保护颈椎的椅子。哎，电竞的是不是比较好？我不管，反正要最好的。还有，帮他找一个专业的理疗医生。好的。来，把这个椅子放那边。来，辛苦，放那。这个椅子拿过来。这个确实对颈椎挺好。调整一下高低，看一下舒适度怎么样。这椅子很贵的，林总大手笔啊。哎，珊姐，您今天需要卧床休息。可是没有，可是林总吩咐的。跟你横呢。不是。这不是林总下的死命令吗？珊姐，休息重要。陈律师，的确是林总安排的，您今天就休息吧。哎，对，休息。那个不好意思，早上也没经过您同意，就用家里的食材给孩子做了点早点，这个是给您留的。哦，还有我的。我就随便做的，你就随便吃一点吧。估计昨天在医院也没怎么吃好吧。啊，确实。您这么一说，还真有点饿了。那个锅里边还有牛奶蛋花汤，喝的时候热一下就行了。好的，好的，特别感谢，特别感谢。爸爸，爸爸，那个汤很好喝的。啊，那你说好喝，肯定好喝呀。太客气了，静静，我们回家吧。哦，那我们就先走了。行，静静妈妈。啊，真的，从昨天晚上一直到现在，
给您添麻烦了，特别感谢。等洗手，等跳跳妈妈身体稍微好一些了，我们一定登门好好感谢您。不用这么客气，如果您有急事需要帮忙的话，给我打电话就可以了。哦，我刚才给您打电话，您那个电话好像……对，是我电话摔坏了，我忘了。哦，什么时候摔坏的？哎，您稍等一下啊，我们家里边好像有一个备用机，稍等啊。哎，不用这么麻烦。找到了，这个手机是跳跳他妈年会发的，虽然不是最新款了，但是还挺好用的，您就先拿着用。行不行？这看起来还像是新的，我不能要。哎呀，您就拿着吧。带一个孩子没手机太不方便了，而且昨天晚上您帮我那么大一个忙，一个手机算什么呀？您要是不收下，我这心里一直觉得不好意思。那好，那我就拿着了。是，咱们以后这也算朋友了，您千万别太客气了。那行。那我以后就不跟您了。好呀好呀。嗯。妈妈。嗨嗨，把天窗打开。嘿，跳跳。妈，把你妈叫。哎，你们怎么回来也不跟我讲一声啊？慢点慢点慢点。你爸图便宜，买的是最早一班回上海的机票，我们一早就到了，这不太早了，怕影响你们睡觉，就没跟你们说。他怎么现在才回来啊？他死活不肯打车，说贵，非得让我推着他进地铁，把我给累的呀。还有听说医院不能社保报销，就吵着要回来。哎呀，老太婆你不要乱讲，我们两个都退休了，哎，不节省着花难道还有什么挣钱的机会啊？哦呦，你买保健品的时候没见你省呀，真是的。哎呦，陈山啊，这不是陈山，是什么情况？阿姨您好，静静，给爷爷奶奶弄好。爷爷奶奶好。啊，你好，你好。爸妈，这个是跳跳同学静静的妈妈，叫吴敏。昨天晚上麻烦她在这里照顾了一晚上跳跳。哎，哦，就是她的妈妈，她是静静，是我的好朋友。哦，那个陈山呢？啊，陈山出差了。等一下再慢慢说吧。有没有吃早点啊？哎，你这儿有没有荠菜大馄饨啊？我好想吃啊！哎呦，海南没有啊！作吧，你作死！家里边可能没有现成的，没事。您要是想吃的话，我现在就去买。其实这两年吧，对“人到中年”这四个字还是挺有感悟的。嗯。上有老，下有小，中间有个老婆，没事情的时候都挺好，一旦有事，鸡飞狗跳，人仰马翻的。其实这样也挺好的，最起码家里边热闹，我们家就是太清静了。各有利弊，各有利弊。这是干嘛？啊，陈律师，这些都是林总安排的，专门为您换了一个保护颈椎的枕头，这儿还有牵引仪，林总还吩咐了，要专门聘请一位负责理疗的医生照顾您。不用不用啊。你们千万不要请医生过来，那不然我是在这工作还是住院呀？喂，房间比较安静，你好好休息。但是不管你坐着还是躺着，该做的工作还是要完成。我知道。我会找人按时监督你睡觉，不可以熬夜，所以你要注意提高工作效率。我睡觉还有人提醒，我这点自由都没有吗？你没有，为了团队的工作进度。你有义务保持身体健康，情绪化管理很有必要。我是生活不能自理了吗？我，陈律师，别激动，还是得注意身体。那这些不用。早就跟你们说让你们搬过来住，就是舍不得自己那个小破家。
什么小破家，那墙缝里啊，你爸都塞了金条了，我们走了小偷偷了怎么办呀？哎，用那改天我得过去找找。啊，爸，这个房子啊，你们应该租出去啊，用租金啊还按揭，让我和你妈妈住啊，每个月损失好几千，一年下来小十万。那这房子空着没人住，几百万不是全浪费了吗？我觉得您这脚伤的挺好的，一下盘活了几百万的资产了。哎呦，哎，慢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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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你这小子啊，你要这个算法呀，我好像还不那么心疼了。行，你俩在这好好休息，缺什么东西的话我回去。不用不用，你赶紧歇会儿吧。昨晚上一宿没睡，把你给累的呀。家里已经病倒一个了，你不能再倒下了啊。行，知道。哎，你明天什么时候去接陈山？我跟你一起去吧。没事没事，不用不用。您在家照顾我爸就行了，陈山有我呢。那跳跳我来接，别让外人住到咱家里来啊，邻居看到了会说闲话的，是吧？嗯，你这话讲的。行了，我爸那个脚上海医院约好了没有？约好了，周一专家门诊是吧？嗯，行，早上我送你们过去吧。爸爸，爸爸，我们什么时候去医院看妈妈呀？爸有点累，你让爸歇一会儿啊。嗯。那我能先跟妈妈视个频吗？好。帮我拿一下电话。啊。给你。嗯。妈妈昨天晚上也没休息好，你轻一点，少跟她讲一会儿啊。啊。嗯。妈妈。你怎么样？好点了吗？挺好的，我可能是因为大量吸氧，又睡了十几个小时，哎，现在神清气爽。妈妈，你好点了吗？跳跳，妈妈没事了。昨天晚上静静妈妈陪你的。是呀。那你乖不乖啊？当然乖啦，我全宇宙第一乖。妈妈，我跟你说啊，静静妈妈做饭可好吃了，比我爸爸做的还好吃呢。哎，妈妈，你这是在医院吗？妈妈这信号不好，咱们换语音。嗯。跳跳，你把这个手机给爸爸。来，我听着呢。不是你在哪儿呢？信号怎么了？在医院呀，不然还能在哪儿？哎，今天静静妈妈还给跳跳做早餐了呢。哦，是。这人平时看着挺冷的，其实还挺热心的。哎呀，她那个冷啊，估计也是被她那冷血老公给伤的。你多照顾点人家。行了，你就别替别人操心了，我知道了。你好好养好自己的身体才是最重要的。明天我接你出院去啊。不用，医生都说了，让我多住几天。那行，等今天我下了班之后，爸一定要过去看你啊。别跑了，那么远，在这儿小天给我照顾的挺好的。见。珊姐，紧急会议十分钟之后参加。喂，你在哪儿呢？不说了，不说了。喂，晨晨，喂，小天，什么会啊？不知道啊，斯蒂芬看着挺生气的，点不让您参加。我知道了，你出去要换个衣服。那您快点吧。不是跳跳。啊？刚才你跟你妈打电话的时候，你看视频里面她是在医院吗？我看是，一点都不像医院，倒是有点像酒店。疯了，这人真是疯了，我怎么说都不听。哎，静静妈妈，这钱是什么意思啊？
这个是手机钱，麻烦你收一下吧。哎，我想麻烦跟您问一下，您知道他们封闭开会那个地方的地址吗？啊，不好意思啊，他工作的事情从来都不跟我讲，我也不太清楚。但是如果你需要的话，我可以把他电话发给你。陈律师，恕我直言，你现在根本就不可能胜任这么高强度的工作，会拖累我们 IPO 进程。如果因为你的个人原因耽误我们小团团上市的话，我生病并没有耽误工作，随时开会，随时放牌。OK， 带病工作精神可嘉，但是健康状况是不可抗力的。你现在身子这么脆，如果你有一天猝死在我们这儿，谁来负这个责任？陈律师的身体他自己心里有数。那天在医院，我也听了医嘱，他的身体可以负荷这个强度的工作。工作，好，我们现在就说工作。第一，你身体不行；第二，你从来都没有维护过我的权利。上次大理运输的事情，你知道让我亏了多少钱吗？那些钱本来就是应该要付的，不需要再讨论了。Steven， 我再次提醒你，不要影响师大。如果你一直是这个格局，即便上市了，也走不长远的。小丁，带陈律师先回去。哎，来，珊姐。我知道你一定很好奇，为什么我坚持要用它。我从业这么多年，我只见过两个律师的法律意见书写的比他好。这说明什么？他节省时间，提高效率，而且增加了过会的几率。所以你要相信我，我是在帮你。不是还有那两个人吗？把他们找来不就行了吗？哦，一个已经死了，另外一个还没有出生呢。喂，我是孙磊。有什么事吗？你为什么允许陈山出院？他能不能出院，医生说了算。我完全理解您的心情，但是请你不要这么激动。好，那请你把电话给陈山。他现在在工作，你要是有事情，自己打给他。我给他打电话，他不接，请你把电话现在就给他。我向你保证，他现在是我的人，我会尽全力保护他。他是你什么人啊？怎么了？你要的文件准备好了？喂，林庆坤。喂。珊姐，您要的都在这儿了。嗯。抓紧干活。啊。所有人的文件必须准备到位，然后我们要准备一个保险箱，还有一些。我不是让你给陈律师准备一个牵引仪吗？脖子那个。啊，我去拿。陈律师，林总让您把这个给带上吧。谢谢。珊姐，我帮你拿。不用不用。进去忙吧。嗯，好好，你这边。嗯。现在几点？我是不是说陈律师到点必须休息？啊？珊姐，那您赶紧休息吧，身体要紧急。对，你们注意一下时间好吗？
在合同以及公司股权架构设置方面，我认为小唐湾的各种手续文件已经完备，没有下次了。芝也笑喽。哎呀，哎，单姐，我想了一下，咱姐弟俩得有20来天没一块吃饭了吧？我呀，敬你一个。白日放歌须纵酒，青春作伴好还乡。既从巴峡穿巫峡，便向襄阳向洛阳。来。哎呀，喝的我是太爽了。我现在真想艾特敖杰成，告诉他咱们做的有多漂亮。淡定，现在离胜利啊还不少路要走呢，已经胜券在握了。那咱俩喝一个，胜券在握。睡得不错，承蒙关照。那美琪，你跑的还是有点猛的。如果跑得不够快，很快就会被超越。跑步对我来说，与其说是一种锻炼，更多的更像是一种态度。下个项目有兴趣一起做吗？快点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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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赶紧吃了啊！嗯，小心一点，别噎着。嗯。今天早上跳跳他们有合唱比赛，所以要早点到，不能迟到。嗯。车快到了啊，还有2分钟，赶紧的。那个复查东西都带好了吗？都带好了。哦，跳跳，赶紧，快。哎，小雷啊。嗯。你们那个车子什么时候修好啊？哦，我们那个车啊，配件都是进口的，要等一段时间，应该也快了吧。哦，来，赶紧，赶紧，赶紧！哎，你过来帮我一下。哦，好。来，慢点。小心。哎呦，陈山什么时候回来呀？应该快了吧？哦。我妈妈她说了，她效率很高的，应该能马上就结束战斗。她那不是效率高，她那叫纯玩命。哼。走了。慢点，慢点。来，跳跳。跳跳来。珊姐，这边需要您签字。珊姐，咱这效率可真够高的，这么快就取得了阶段性的胜利。先别激动，你们还要配合证券公司的人把资料再复查一遍。嗯，哎，对了，珊姐，中期款已经打过来了。这么快？要么说这么多人想跟林总合作呢？虽然做事狠，打钱是真够爽快的。哎，真是。嗯，咱们跟珊姐干了这么多项目，在劳保福利结款速度这块，没人比她到位了。真是。抓紧点儿，你们俩都不想家是吗？陈山做事就是利索，你看啊，他回来去4S 店一拍桌子，哼，没有配件，没有配件都能变出配件来，你信不信？小磊啊，嗯，你不能太软，你太软他们欺负你。行，我知道了，知道了。跳跳。嗯，差不多快到了，自己把东西收拾一下吧。嗯。
爸妈，一会儿到医院有什么事给我打电话啊。奶奶再见。走。好。来不及了，快走。师凡，嗯，啊，你这天天接送孩子，还要送我们去医院换药，真的不收钱呀？不收啊，我们是朋友，我就是帮忙。朋友一天两天行啊，天天如此，这不正常啊！啊，有什么不正常的了？我们家小磊人缘好嘛，你话多的嘞不得了。我一和人聊聊天，你就搅和。师傅啊，我跟你咨询一下啊。啊，哎，我有个朋友要包你的车，天天也是接送孩子上下学，路途和这个也差不多。如果你要收钱的话，收多少啊？一个月3000左右吧。不过你们家我是没收钱的，我跟大哥是朋友啊。3000？嗯，这么多。嗯。来了来了，哦，当心啊！好好好，快点啊！哎，好，好，坐好啊！哎，那个我先找个车位，待会儿你们完事之后给我打个电话，我上面接你们啊！好，好，再见啊！哎，再见，辛苦你啊！啊，没事没事。哎，老潘啊，你推我到马路对面看样东西好了。不行的，跟医生约好的时间到了。来得及的，两分钟，好吧？老烦了。这个看病时间到了呀，跟医生约好的，约好哪去呀？就这里，哎，就这里，哎，停，哎，你来看看这个，干嘛呀？前天来我就看到了，现在还没有卖出去啊，我们把它买下怎么样？啊？你的脚快治好了，又开始作了是吧？想都别想。哎呀，你不要急嘛，你听我跟你讲。哎，叔叔阿姨，这有兴趣了解一下？这车就开了一个月，打对折，既省电又省停车费，几乎零成本呢。哎呦，哎，你走不走啊？哎呀，我走。阿姨再了解一下嘛，阿姨。说了解。哎，老板，我马上回来。哎呀，医生约好的时间都到了。这车可抢手了，你可快点啊。OK， 可以了，自己看一下。好。都画好了吧？都画好了。好。哎，好，我们去休息吧。去吧。每次都找您光临帮忙，真是辛苦您了。啊，没事儿，您太客气了。没想到你一个做药品研发的科研人员，竟然还懂化妆呢。以前在大学是学生会的，所以经常有大大小小的活动，什么就都得会点儿。哎，不好意思啊。喂。知道，那个孩子学校里边稍微有点事儿，我知道，你帮我拖一下呗。行，谢了，拜拜。单位催您了。啊，没事儿，我们单位啊，一般头一个小时都是开会，形式主义，特别浪费时间。哎，咱们班是第一个演出是吧？哎，对。行，我把咱们班的演出看完，然后给孩子们拍点照片，我就赶回单位去。来得及。哎呦，咱们班有您这样的家委，真是太幸福了。力所能及。这种车子。既不安全，还不上档次。哦呦，档次是要花钱的，实惠才是王道。哎，我算了一笔账啊，小磊雇辆车每个月3000块钱，3个月就是9000块钱。我们8000块钱买下电动车解决代步，9000、8000，我们节省1000。人家司机说了，这不花钱的。哎呦，故意才信他的话。你以为我是真傻呀？我跟你说，我们现在住过来了，跳跳上下学需要接送吧？啊，每天需要买菜吧？啊，你我生点小病要来医院吧？还有每个月你要去原单位参加活动，我可以接送你啊。没事的时候，我可以在周边带你兜兜风啊。哦，对了，我可以把它弄到海南去，在沙滩上兜风、啊。对。海南界对吧？好，不就是你2个月的退休金吗？对呀，做吧，拿去做。哎，有你这句话就好啊，好。哦，好。孙工，你怎么还不到啊？黄子弹实验室已经发火了。马上，已经到楼下了啊，马上。
来了。来了，总工。哎，侯总，走。还行哈。啊，不耽误过来吃中午饭。哟，对不起，对不起，那个早上孩子学校有点事儿，所以耽误了。我晚上加班，把时间补回来啊。加班啊？啊，在我的印象里，这十年你好像没加过一天班吧？啊，但是我都保质保量的完成了工作呀。保质保量啊！我当年啊搞科研的时候，每天加班十几个小时，吃住实验室是常态。是是是。可你呢？我不太在乎这些表面形式。那安排你去美国学习，在你看来也是表面形式？安排你去学习是想快点让你突破技术瓶颈，可你呢？啊？临到关头，你拒绝了。好，不想跟别人学先进的经验也行，你倒是自己刻苦钻研啊！啊，可你看看你，我在你身上看不到一点刻苦奉献的精神。很多人啊都跟我说，你迟到早退现象严重。今天让我抓了个正着吧。对不起，最近家里面确实事情有点多。外人出差了，而且老人又生病了，孩子也是。既然你这么忙，小顾，哎哎，黄总，你把手头的工作移交给小顾，你呢转做一致性评价去吧。哎呀，不，黄总，这怎么能行呢？不是，这肯定不行啊，黄总，这个项目是我的呀，从概念提出到实际研发全都是我呀。错，这是厂里的项目。而且整个研发不是你一个人，而是整个团队。为了提高团队的工作效率，这个项目你不再适合做主导了。可是，没什么可是啊，小顾也是这个团队的重要一员，由他接手没有任何的障碍。行，就算按您说的没有什么障碍，但是把一个药品研发人员调去做一致性评价，是不是也不合理？如果你觉得不合理，你可以考虑调去其他部门。哎，快去！厂里边的两款畅销药全都是我负责研发的，我有我工作的节奏，我工作讲究的是效率，而不是耗时间。那两个产品都是十年以前的了，孙工，你跟我说这十年你到底干什么了？黄总是这样。我父母现在已经搬到我隔壁居住了，以后他们可以帮我来照顾孩子，我有更多的时间了。我保证，我尽快提高研发的进程，行吗？你呀，还是先把一致性评价做好了再说吧。我告诉你，你别小看这个工作，如果通过了，我们在竞价上会占有很大的优势，而且可以申请产业基金。你这样，咱们呢来个口头协定，啊，你干好了。我让你回研发。如果你在新岗位上继续自由散漫，我是真没有办法了。觉得车门没关严。
的经典，一张照片，一条朋友圈，一样的誓言，依然没让你清醒一点。请你给我一滴泪的时间，听你形容他狠心的脸，那些快乐的梦都变丑了，你看不见。我只要你一滴泪的时间，能不能够坐在你右边，反正等你痛彻心扉后不要说再见。哦，我只要你一滴泪的时间，能不能够坐在你右边，反正等你痛彻心扉后不要说再见，反正等你痛彻心扉后换一片晴天。